道是一天更新或者是两天更新的七小主，一直关注我的小伙伴呢应该已经看出来了，我跋山涉水来到了我隔壁的房间，为了庆祝今天的乔迁之喜呢，咱们来小酌一下。之前呢咱们也喝过几款酒了，但是不是俄罗斯的就是什么朝鲜的，都太彪悍了。今天呢咱们终于能喝到一款符合我女生气质的酒了，就是这个猫托荔枝酒。为什么它这个名字会叫猫托，托忙的猫，真的让我画面感满满。不管它了，现在咱们打开来看一下。我的天哪，我怎么感觉我像是在开鞋盒呢？它这个盒子的外边还是挺个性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像鞋盒一样啊。这个好像是送了一个小礼物，一个拼图，景德镇手工瓷猫，难道是古董吗？啊，木头，哇，好可爱呀，一只小猫咪。哦，它是应该是这么放置的，应该是这么放，小酒杯加厚的小酒杯。哇，这里边连酒杯都有，嗯，这还是个小酒杯，这个应该是他的酒了吧。下边还有两张贺卡，我说了吧，这个才是他的礼袋呢，粉色的礼袋，这个看起来还很漂亮的。我说外边这个真的很像鞋盒子一样。现在呢就该有请他的主角登场了。哇塞，这个好好看呐、啊，这个如果送礼物的话我感觉都挺高大上的。我当时在买这个的时候呢，店家告诉我说冷藏一下口感会更好，所以呢咱们为了喝起来更好喝一点，咱们去给它冷藏一下。好了，现在荔枝酒呢已经冷冻完了啊，真的好凉啊。现在咱们打开来看一下，有一种拆礼物的感觉。哇哇，好凉，好难开呀，真的好难开呀这个盒。但是它这个贴上都是猫的脚印，真的好可爱，好漂亮。哇，好凉好凉，它这个盒子外边竟然是一首诗，还是一首歌呀。哦，这个诗直接开吗？太凉了啊。哇，好香，嗯，它这个好浓的荔枝味啊，真的非常非常的清香，还有一股酒精的味道。如果我不知道它是酒的话呢，我觉得我应该不会注意到它那种果酒的味道，因为它这个荔枝的香味真的特别特别的浓郁。我赶紧来倒一杯尝一下，它这个瓶子还有它这个小酒杯真的特别有日式的感觉。哇，这个倒出来之后呢，它的荔枝的香味更浓了，不过酒精的味道好像比刚刚明显一点了。啊，真的好清爽的感觉，我感觉现在满口都是荔枝的香味跟那种果酒的香味了。啊，它这个喝完之后就感觉像是在喝果酒一样，但是很神奇，喝完之后呢就感觉我喉咙还有这个嘴里哪哪都打通了一样，感觉到处都是荔枝的香味。它这个酒喝的时候呢还是很甜的，就像是荔枝的那种甘甜一样。我看一下它这个有没有度数啊，刚刚忘了看，10%的酒精浓度，这个十度呢比啤酒的浓度要高。我感觉现在我的屋子里都是荔枝的香味了，真的好香，我觉得夏天来一杯这个哎，真的是太棒了。我当时在买这个的时候呢，店家告诉我说这里边可以加一些饮料呀、牛奶呀，或者是水果之类的都可以，感觉它好像跟什么东西都可以搭配到一起。所以呢今天我就准备了一个我平时非常爱喝的旺仔牛奶，不知道他们两个搭配到一起效果会怎么样。我们来倒半杯，再来一点旺仔牛奶。哦，流了。嗯，这是什么味道呀，闻起来有一股焦糖的味道，夹杂着一股酒精跟荔枝的味儿。啊，好奇怪，这叫什么？这应该叫牛奶荔枝酒。还是挺好喝的，它这个跟牛奶混到一起之后呢，基本上喝不到酒精的味道了，但是它的荔枝味跟牛奶味还是非常浓。不过它喝起来的感觉就不像是刚刚单纯喝荔枝酒那种清爽了，感觉很浓郁。
感觉我自己开发出了一个新的口味，它跟这个旺仔牛奶加到一起真的毫无违和感。总的来说呢，我觉得这个荔枝酒真的非常好喝，我个人还是非常喜欢的。从我开箱到现在喝完之后呢，我感觉它处处都在给我惊喜，不管是它这个包装呢，还有这些送的一些小赠品吧，我感觉都是很用心很贴心也很精致，整个全都是粉色系的，感觉少女心满满。作为女生的我呢，我觉得一点免疫力都没有，特别是它这个喝法还是挺稀奇的，还有非常浓的荔枝味，我本身就非常喜欢吃荔枝，所以我觉得还是挺好喝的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荔枝酒呢就适合到这儿了，剩下的这一大瓶呢，我决定要开发它各种各样的口味，去跟更多的东西来搭配着一起喝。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呢，记得转发关注点赞哦，拜拜。